啊，哎，一会儿你收拾一下，我今天不忙，带你们出去玩。行啊，你也该休息休息了，最近这么忙。知道了。哎，儿子，你跟心儿发展的怎么样啊？还那样呗。哎呦，我这个当妈的都跟着着急。今天出去，你把心儿也叫上。我打电话问问他吧。你俩这关系什么时候能更进一步啊？妈，你放心吧，我心里有数，等有好消息肯定第一时间告诉你啊。这孩子，秋姐、婉婉，哎，你俩准备一些水果、饮料，等会儿去露营。露营，就我们几个人吗？还有心儿。行，那我和婉婉现在就去准备。我要去看的最远的地方，和你手足到了梦乡。秋姐，你觉得老板跟杏儿姐有戏吗？应该有吧，我挺看好他们的。那老板可要加油加油加油哦！儿子，遇到合适的女孩子要珍惜，男孩子要主动一点儿。那我去订束花。哎呦，开窍啊！先生，您的花已经包好了。谢谢。心儿，阿姨、秋姐、婉婉，你们好。今儿这么快就到啊？我一接到世博的电话，马上就过来了。送你的花。谢谢。我订的地方在那边，我们过去吧。好。天气可真好呀。好舒服啊。是呀。秋姐、婉婉，我来帮忙。是啊，你是客人，我们两个弄就行。对，心儿。阿姨，没事的，我没那么娇气。儿子，我们不是带风筝了吗？陪心儿去放放。好，走吧。秋姐、婉婉，你看他们两个多般配呀！就这儿吧，你穿着高跟鞋不方便，我来跑。好，飞起来了！师伯，心儿，吃东西啦！怎样啊？太开心了，饿了吗？有一点。心儿，听师伯说，你和弟弟是妈妈带大的。是啊，我和弟弟是妈妈一个人带大的。从小家里条件不好，我妈打2份工，白天要去工厂，晚上还要做服务员。从那时候我就暗下决心，一定要好好努力挣钱，让我妈享福。一个女人带2个孩子太难了。不过还好，我弟弟现在长大了，跟在我身边，也让我妈过上了好日子。好孩子，苦尽甘来。你妈有你这么个女儿，是福气。别总想着过去的苦，往后的日子都是甜的。心儿姐真棒，我也要向你学习。今天出来玩，大家都开心一点，不聊这么伤感的话题了。那边有摩天轮，吃完饭我们一起去坐。你们2个去吧，我们不当电灯泡。赶紧吃饭吧，心儿都饿了。说实话，
这还是我第一次坐摩天轮呢。那你害不害怕？不怕。胆子还挺大的呀。好漂亮呀！现在心情好点没有？张师傅，你知道有个传闻吗？什么？就是一起坐摩天轮的两个人会永远在一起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呀。